这个百分百摇臂的声音呢？换一套吧。摇臂音响的这台发动机被我们整个落下来了，维修了，因为它还做了一个漏水，跟后面呢还有一个漏油，所以说发动机落下来做的话会更快一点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这台车子的发动机异响，它就是这个滚针轴承磨损掉下来造成的这个异响。但是出乎我所料的是，这个车子是国六的，而且摇臂是已经改进型的粗滚针的这种的。这是我修了这么多异响的发动机里面是第一台。按照正常的说法是说，改进过的摇臂就不会再次出现磨损的情况。那么今天我们遇到了，考虑到它的安装难度，我们呢选择还是一整套24个全部给它换掉。顶杯已经更换完了，听一下效果怎么样？启动一下。